来个长视频吧，这菜根越放越好吃，因为越来越放的话它越来越入味儿。这个菜根是云南大宽叶韭菜的根部，也叫撇菜根，这块大一点。有些顾客买小瓶的，两三天就吃没了，因为他真的是总想吃，总想吃。那个大鸡爪，有微辣、中辣、特辣、玫瑰辣，不太能吃辣的就是微辣和中辣。能吃辣的就吃特辣，冬天吃点辣乎的挺爽。你是他配主食，老香老下饭了。啃鸡爪不用讲究形象，太闷了，就这样。